疾管署今日宣布讲，对明年1月15号开始，开放65岁以上，也有肺炎高风险族群等，会当免费注肺炎链球菌的疫苗，全国大约是有280万人会当注。另外，今年这寒人的流行感冒疫情已经到12月底啊，也无明显压起来。疾管署是认为讲，这甲今年注流感有放射的人数是有史以来上介济，这是有关联的。 一般来讲，冬季是流感疫情的高峰期，不过今年真罕见，到12月底疫情也未明显压起来。疾管署拜二公布，顶礼拜流感门诊急诊人数拢总有8.3万人次，和前一礼拜差不多，疫情悠悬伫咧低点。主要原因和今年民众注疫苗人数综合新冠有关系。因为今年流感疫苗打得比去年好很多，然后我们现在也接种了600多万剂。徛伫预防医学的角度。 疫苗会当有效控制疫情，所以疾管署明年也推出疫苗新政策，对明年1月15开始，包括65岁以上的时代、55岁至64岁关注民、19岁至64岁肺炎高风险对象，会当注公费的新型肺炎链球菌疫苗，因过注2档，即马注1档就会使，民众会当先4,500。我们已经有接种好几年的这个成人的肺炎链球菌疫苗，因为目前有新一代的肺链疫苗在市面上，包括20价。 以及未来会有21价，保护力都更好，涵盖也更广泛哈，而且打1剂就可以完整保护，不像过去需要打到2剂。疾管署预估全台湾大约有280万人次符合资格，疾管署也强调，一档会当有真好的保护效果，可会当降低重症的风险。记者李阿轩、林秀凯台北报道。